未来中国有你有我，我是科普宣传员胡歌，周深、阿云嘎、李雪琴、李牧、刘璋、玩着月月、张远，和我一起青春之名，助力科学之光。敬请收看《未来中国》第二季，敬请收看《未来中国》第二季。说六月的周深真的是堪称劳模，综艺、音乐节、晚会全面开花，其中的十几个舞台热度也一直是居高不下，可以说六月的舞台那是真的每一首都好听。那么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周深在六月各大舞台的精彩表现吧。在成都欢乐谷，我们的毕业歌主题歌会，周深演唱《若梦》《璀璨冒险人》两首歌曲，两种风格不同的歌曲直击人心，万人大合唱响彻全场，非常的震撼。周深唱的每一句歌词，每一个音符都是最好的礼物，正能量满满，让人热血沸腾。舞台在青岛凤凰音乐节燃情开唱，一口气献唱了九首金曲，分别有《铃芽之旅》《Heart of Peace》《触不可及》《时节》《望》《化身孤岛的鲸》《若梦》《璀璨冒险人》以及经典中的经典《大鱼》。台上的周深永远都是最亮的那一颗星，所演唱的每一首歌曲都是歌迷心中心头爱，除了舞台上天籁之音，还留下了很多耐人寻味的小细节，值得我们反复回味。踏过千重浪，人留在爱人的身旁，在老去的时光，听他把儿时慢慢讲，也祝不忘少年样，第二十八届上海电影节白玉兰晚会，廖长永跟周深神仙合作的歌曲《人世间》，花儿一唱天下春，和光同尘，两个人的声线可谓是极为互补，一个空灵悠长，一个雄厚厚实，两人的合唱真的是绝了，又一次喜获全网的盛赞，感动全场。舞台在 B 站14周年庆晚会，
周深和梅姨礼亚梦幻联动，同台献唱《未闻花名》，两位歌手洋气的唱腔，欢脱的舞台氛围，给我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这首歌曲以其声音明媚、治愈的风格，成了当晚的爆款之一，并在短时间内冲上了热搜榜。舞台大湾区电影音乐会晚会，周深现场《弯》，你可以永远相信周深的舞台。粤语演唱的《弯》真的好动人，周深现场太稳了。周深唱这首歌曲轻盈且有质感，转音丝滑悦耳动听，仿佛月光照映着万家灯火，美好而又温暖。我抱星月，在这天长地和，我这如火哼首歌，月光光照地堂，欢喜暖心窝，心窝这首歌曲的美最大限度地呈现给所有的听众，听之享受。周深创造了一个又一个的奇迹，八天五个直播舞台，从22号到29号，青岛凤凰音乐节、上海白玉兰颁奖典礼、 B 站14周年庆、国家大剧院演出、大湾区电影音乐会，周深是怎么做到的呢？不可以想象的是，每一场都是成功演出，很受观众的欢迎，又有人气。周深的付出得到了越来越多的媒体和人们的认可，他还在努力，还在不停地给大众带来惊喜。周深的发展和进步，喜欢他的人都看在眼里，他正朝着国家需要的艺术家目标迈进，时代是需要周深这样的歌手的。